个好妹妹，谁找到了谁不累，累累累累累累累是个担当，谁分享谁就还配。刚刚呢，我不是批评你啊，我下班之前你就应该把饭菜做好放在这个餐桌上啊，怎么现在才做饭呢？另外啊，今天咱们家就咱们两个人，本着节约的精神做八个菜就可以了。八个菜也不怕把你撑着？撑不着，我爱吃。因为啥事儿今天这么高兴？今天高兴，我天天高兴。我们公司的效益现在太好了，别的不说，大姐夫，哎，就我这小包，哎，鼓起来了。不就是有点私房钱吗？看把你嘚瑟。哎呦，有点儿，你有吗？赵刚子，我跟你说，你兜里也就100块钱。顺风，咋的？你昨天晚上是不是翻我兜了？你那兜还用得着翻？我问你，这个月的工资是不是有如数上缴大姐了？是啊。是不是兜里就剩下100了？是。还用翻？你问我干啥？我哎呀，大姐夫，我问你个事儿。哎啊，假如说你现在有5000块钱啊，你零花，哎，你打算怎么花？我交给你大姐存起来。不是，我是说大姐给你的，大姐同意给你5000块钱，让你随便花，你怎么花？你大姐给我5000块钱，让我随便花啊？不可能。好，我给你5000块钱，现在让你随便花，展开你的想象力，你怎么花？我放到你大姐那儿存起来。哟，我的天，看见没有，这就是我大姐夫。你是不是有病啊你？我有啥病啊？我习惯了。我给你看看啊，给你看看我的私房钱啊。别说，来看看，40900。哦，哎呦我的妈呀！尤其那个没见过世面的样子。告诉你，大姐夫，作为男人，这个兜里就不能留有空间。哎，您这兜里那100块钱是不是正在逛荡呢？二米啊，二米你回来了。二米，你别生气啊！顺风就是那么一说啊，别往心里去。二米，二米，你把手里给我家伙事放下。顺风，赶紧道歉。不是他手里家伙事放下没有啊？你回头自己看。哎呀，媳妇儿啊，我真不是故意的，我跟大姐夫这儿吹牛呢。赵刚子，你要吓死我呀你啊！还我逛荡，你都荡漾了你。哎呦，吓死我了！我跟你说，大姐夫啊。我这40900块钱我存着不容易。嗯啊嗯，你别跟家里人说。我告诉你啊，顺风，你以后再给我挖坑，我就告诉二美玲。别说啊，我知道。你赶紧做饭，你做完饭叫我啊。好，我回屋歇会儿。好，别说啊。我知道啊，吓死我了。赵经理，哎，李宝洁，咋的？送钱来了？赵经理，这个钱给不了物业了。啊？来，你坐。怎么回事啊？当初咱们不是说好的吗？啊，前两天我们物业在咱们社区搞了一个评选好邻居的活动，对吧？社区好邻居，我们选出了10大好邻居。当时是不是你跟小美人答应我们的？我们要拍一个片子，把这些好人好事赶快宣传出去，对吧？你们说了这个片子你们赞助，怎么现在又不行了呢？是这样，小米粒儿呢有急事出门了啊，我又做不了主，我们工作室动钱就得钱总同意。哎呀，那你这个事儿你跟顺风说不就完了吗？这是好事儿，做公益呀。您还不了解您妹夫吗？你让他赚钱行，你让他往外掏钱那太难了。那你抓紧时间跟他好好解释解释嘛，把这个情况说一说嘛。我跟他说了，我一跟他说，他就说你给我闭嘴。我一跟他说，他就跟我说你给我闭嘴，你给我闭嘴。哎妈，学的还真像钱顺风。哎呀，那这事儿不行啊，这事儿我跟你讲，这必须得弄啊。嗯，赵经理你也不用太担心啊，他说放2天。不行，这个事儿一定得办的。
这个事儿都知道了，大家都等着看呢。你现在差多少钱？不行的话我补上。4万。哎呀，哎，赵刚呐，饭做好没有啊？哎，钱有了，钱顺风有钱，手里边有4万零花钱。你过来，跟你讲啊，宝姐，这么着，明白吗？这能行吗？你放心，我就说6个字，他肯定能出来。啊？这事儿能挣钱？凭我的感觉，这个时候他已经出来了。说话。赵经理，啊，这个活您一定要给我们呀。哎呀，宝洁呀，这个活真的不能给你们了。求求您了，这个活动真的太重要了，给我们吧。哎呀，宝洁呀，这个事儿你求我也没有用啊，对吧？因为这个片子拍完以后，辽宁卫视要播出，辉山乳业赞助，尚总的公司前期投入，这么好的事儿轮不到你们公司了。啊，现在关键是啊，这个事儿一定是不能让顺丰知道，明白不？你让顺丰知道这么好的事不给他干，我就没法做人了。啥事儿不能让我知道？哎呀，哎呀，顺丰，哎，你啥时候出来的？说到钱的时候我就出来了，我以为你叫我呢。啊，大姐吧，哎，啥事儿跟我说？没事儿，说不说？啥事儿也没有。好，你不说啊。李宝洁，到，坐下。嗯，你跟赵经理在这儿嘀咕啥呢？李宝洁，明白，啥也没说。啥也没说？我告诉你，李宝洁，你今天要是不把这事儿给我告诉我，我让你回到公司，让你李宝洁真正的变成宝洁。赵经理，对不起了。你，哎，说，是咱们工作室要赞助物业拍宣传片的事儿。我知道啊，这个事儿后来呢？辉山乳业赞助。哦。赵刚子，后来呢？辽宁卫视播出。哦，赵刚子，赵刚子，我问你，啊，这个辉山乳业是不是生产马瑞奶粉的那个辉山乳业？是啊。辽宁卫视是不是播出《欢乐翻米粒》的那个辽宁卫视？是啊。好你个赵刚子，这么好的项目让尚总赞助，为什么不跟我合作？咱俩还是不是单挑？哎。哎，怎么了他？哎，啊，为什么？顺风啊，我跟你说实话啊，其实我心里边挺纠结的这个事情。怎么了？这么好的事儿，本来第一时间应该交给你做的。是应该啊。但是宝洁说，他说你不愿意做。我为什么不愿意做呀？这么好的项目啊啊！李宝洁，怎么回事？李宝洁怎么回事？啊，我闭嘴。钱总，闭嘴！我问你，你再说话。啊，我当时是怎么说的？你闭嘴！啊，这个事儿放两天。对呀，啊，我就是这么说的。我说放两天，你闭嘴。我说放两天，你不明白什么意思吗？你闭嘴吧你！我说放两天，让你把这个方案放到我的办公桌上，我这两天我就批。您当时你闭嘴，永远不要说话了。大姐夫，哎，他赞助多少钱呢？他赞助20000。哎呦，20000，没够啊！别着急，啊，大姐夫，我现在就决定了，尚总的公司不需要他的赞助了，好吧？啊，我钱顺风公司20000块钱，我来赞助。哎呀，哎呀，顺风，我来赞助。行啊，可以啊，啊，就这么定啊。对你这样，宝洁，啊，马上领着赵经理到咱们公司取20000块钱。嗯，快去。说来不及吧？大点声。来不及吧？哎呀，宝洁呀，啊，你提醒的太好了。顺风啊，什么什么？完了，来不及了。怎么来不及啊？刚才尚总打电话了啊，说5分钟之内他们就把钱打到我们物业账户上。哎呀，他5分钟，我30秒。走。走，我跟你去物业，现在就打钱。等一等，顺风，干什么？这个事儿你确定吗？确定啊。你不后悔？不后悔啊。肯定打钱。打呀，打。赵刚子，你这是什么情况？为了方便老年的业主交物业费啊、水电费 啊，我们随身携带2维码。行，先方便方便我吧。哎呀，来吧，不20000吗？对，走你。转账成功，账户余额20900元整。咱有钱，
行了吧？行了，这回是我们公司赞助的了吧？你们公司跟尚总没有关系了吧？一点没有关系。尚总那儿你通知他一下。你放心，尚总的事儿我来说，得罪人我来办。哎呀，行了，哎呀，钱不够啊！别着急，哎、那个宝洁啊，哎，我这个节目主持人的事儿是不是得练一练？哦，对，这个节目主持人非常重要，你也好好练一下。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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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你提醒的太好了。哎呀，这我得练一下。亲爱的辽宁卫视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各位网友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物业副经理赵刚志。干嘛？你在干什么呢？啊，顺风是这样啊。我们这个片子里边有一个主持人是贯穿全剧的。哎呦，还贯穿的主持人？对对对，由我来担任。嗯。哎，凭什么由你担任啊？不是，我们公司赞助的项目，为什么你是主持人呢？不是，顺风啊，是这样的，我们物业也掏了10000块钱。宝洁啊，啊，他们物业公司也赞助了10000块钱吗？啊，为什么不给我汇报啊？闭嘴！大姐夫，哎，要不这样，嗯，你们物业公司的那个10000块钱赞助，也退给你，好吧？啊、不需要了啊，我继续赞助啊，再赞助10000块钱。哦，顺风啊，好不好？这个钱你掏，我掏。那个主持人的事儿，那就你让谁主持，就你来定了。那行了，那就那来吧，顺风，我敞开胸怀了。好家伙，还敞开胸怀，来吧，好好，真是方便啊！来，好好好，走走走，10000是吧？10000，走你。转账成功，账户余额10900元整。行了，顺风，行了吧？行，主持人最后安排谁呀？我呀，还有比我优秀的吗？哎呦，钱不够呀。那个宣传呐、啊，哎呀，宣传宝洁，我看就算了吧。因为过去主持人是我主持，现在换成顺风了，我觉得就没有必要再宣传了，是吧？宣传很重要。等会儿吧，啊，你俩有多少事儿瞒着我呀？怎么又有个宣传的事儿呢？什么叫我主持就不需要宣传了呀？顺风是这样，宣传得需要费用。哦，省点吧，省点。是是是是是是，算了算了。那我们的宣传方案也太可惜了吧？哎呀，这个宣传方案是可惜了一点。对吧？这个宣传方案一出来以后，都主持。大姐夫啊，你不妨把你的宣传方案说出来，我听一听。好，当时我是这么想的、啊。你行啊，就首先把你的巨幅彩色照片啊，要挂到咱们小区的大门口。嗯。然后我们小区的方方面面、角角落落都要挂上你钱顺风的照片。哦，就是小区里边是吧？完了呢，如果我们这个片子播火了啊，那你的照片就会在公交车上、地铁上都是你钱顺风的照片。当然，因为当时是我主持嘛，我的知名度不够。顺风，你的知名度是够的，对吧？你没有必要让广大观众认识你。有必要啊，这怎么能没有必要呢？我在小区里边是很有名啊。啊，我希望在所有的地方我都有名啊，要扩大我的知名度啊。我的照片最好是能挂在飞机上。哦，哎呀，这需要。顺风啊，这哎，那这个是有费用的。那这大概多少费用啊？多少钱？10000。敞开你的胸怀。这有多少？哎呀，来来来来，走你。转账成功，账户余额900元整。哎呀，钱够了。别着急，还有900。那个顺风啊，哎，我还有点想法。还有想法？当然，你怎么还有想法？顺风，你别着急、啊，这个是随意的。当时我就想啊，我说我买一点 U 盘。U 盘，这个片子拍完以后，公益的多好 啊！把这个片子放到 U 盘里边，领导来你们公司啊，商业伙伴来你们公司啊，你就把这个 U 盘一给他，这多好，对吧？当然这个事儿随意，不要带什么，随便随便。不是，得随便多少？900。哎呦妈呀，我以为1000呢！哎呦，吓死我了！900咱有啊？900有啊？敞开你的胸怀，来。哎，900吗？走你，转账成功，账户余额0元。行，绝了。好了，那个，哎、赶快回去啊。好嘞。哎呀，全力配合啊。哎呀，这行了吧，大姐吧？这行了，行了。这项目是我们公司的。你的。我现在很激动啊，我练一练主持。你练一练，练一练，练一练。辽宁卫视的广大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同时呢，感谢辉山乳业的大力赞助。我是主持人，我的名字叫钱顺风。谢谢大家。那个顺风啊，顺风，这个主持词啊，你可能还得改一改。为什么要改啊？因为现在辽宁卫视还不知道来不来呢。你等一会儿，为什么不知道来不来呢？因为我还没有跟他们联系呢。赵刚啊，那辉山乳业，你不是在骗我吧？
辉山乳业得等辽宁卫视，辽宁卫视同意了，辉山乳业肯定上。赵刚子，赵刚子，你坑我是不是？不是，顺便你别着急，但是那 U 盘我肯定给你弄。我要什么 U 盘呢？我不要 U 盘，我要40900块钱。说法，你还我。40000是给不了的，不行的话你把这二维码拿走，以后交费方便。我不要你的二维码。赵刚子啊，我跟你说，我这一辈子给你挖的大小坑都没有你给我挖的这个坑这么深呢、啊。我这个头我跳不出来啊！我，好你个赵刚子，你坑我！你赵刚子，顺风，你看你这，你还我钱！你听我跟你说行不行？这是好说什么说？顺风，40900块钱呢！顺风，怎么回事啊？你听我跟你说、啊，顺风，我问你，你希不希望你身边的人都是好人？希望啊。你希不希望你的街坊邻居都是好邻居？我当然希望了。那现在我们选出来了，我们把这些好人好事拍成片子，你做了一件好事，你是宣传了他们，同时也宣传了你们公司，这是你们公司最好的品牌呀。顺风，品牌那不是花钱就能买来的。我跟你说赵刚呢，啊，你这个人吧，你挣钱没啥本事，但你这个观念很值钱。那这么说，我刚才是不是有点鼠目寸光啊？必须要高瞻远瞩。行了，大姐夫，我谢谢你，这个事儿我一定干好的。这就对了，张经理，这是做公益做好事。哎，钱总，好，谁呀、啊？来了、哎，来了，你好。哎，你好。哎，请问、啊、哪一位是赵刚子呀？啊，您好，我是赵刚子。您好，您好，您大姐夫，哎，面熟不？哎，我的您好，您好，您好，我是辽宁新闻的主持人管旭。哎呦，您好，您好，我是辽宁之声的小工。哎，我听，听说呀，你们社区搞了一个社区好邻居活动。对，辉山乳业作为我们辽宁自己的品牌，特别赞助了这次活动，并且给幸福社区的居民带来了欢乐和健康。我们辽宁卫视要好好宣传一下。哎呀，顺风，我没骗你吧？大姐夫，你做这好事儿，太好了，谢谢。另外，我介绍一下啊，这个呢是小米粒工作室的老总钱顺风，哎，他们赞助了这个事情。你好，这就是钱总，宏宇，拍。钱总，您可是干了一件大好事啊！非常感谢你，我们等一下呀，想到您的工作室去，顺便采访一下，您看好吗？好，这我好。赵经理，哎，他说啥？他说可以。啊，那您看，要方便的话，我们现在就走啊。这，赵经理，哎，他说啥？他说非常欢迎你们去他们的工作室，啊、他很高兴、啊。你们去了以后，他会准备冷饮的。是这意思吧？是、嗯啊、赵经理，哎，他的这个语言你是怎么听懂的？因为他天天坑我啊、嗯！不是，我们俩人是蛋挑，我蛋挑，蛋挑，就这么回事。那咱们去吧，哎、好，这边请，走，这边请啊！谢谢，这边请，干嘛？来。人家都是著名主持人呢，啊啊！我要是作为主持人站在人家旁边，是不是不大合适啊？啊，这个你放心，哎，主持人本来就没有安排你。哦，这我就放心了。本来就没我呀，赵刚子，你给我回来，赵刚子，你得安排我呀，赵刚子。老舅，妈呀，确实不能叫老舅啊，这下面全是老舅啊。哎呀妈呀！老舅啊，我已经到这个直播现场了，你交代我的事儿，我肯定能给你整好啊，你放心呢。对呀，西装革履啊，手拿鲜花，让我干嘛我干嘛呀，没问题呀。好嘞，老舅经理，拜拜。准备得非常好，啊！现在是2:30，鲜花客户代表2:45准时到达。不过我今天太忙了，宝洁，等一下你记得帮我跟客户对接一下啊。咱们3:00预热直播准时开始，没问题。啊、
喂，妈，相亲？哎呀，我不是跟你说了吗？我现在事业刚刚有起色，搞对象的事儿能不能往后放一放啊？什么？人马上就要到工作室了？哎呀，我都跟你说，哎呀，行了，妈，我知道了。你妈又给你安排相亲了？是吧？你说咱马上就直播了，他不跟我这添乱呢吗？没事儿，你就用最快的速度把他拒绝掉。这事儿你有经验呢。我有什么经验呢？你想想王小倩呢？那我确实有经验呢。你妈给你介绍这人，帅不？就跟我说这个人吧，西装革履的，一表人才，说是手捧着一束玫瑰花，马上就说的是不是我呀？哎呀，到了到了，请问哪位是范小米儿啊？他是这样，你们两位好好聊一下啊，我先下去了。王小倩，王小倩，王小倩，王小倩是谁呀？王小倩儿，嗯，王小倩儿是谁都不是，你不用理他，来，请坐。哎呀，来之前就听说是个美女啊，这一见着啊，真是眼见不如闻名啊。啊？啊不不，闻名不如眼见呢。这一见个女孩，我就有点紧张呢。请问怎么称呼你啊？我叫赵达呀。赵达雅？没有雅。赵达。哦，赵达，你好。你好，你好。哎呀，你看我这花也拿来了，你看咱这直播间我放哪合适啊？哎，先不用放啊，我还没决定要呢。呀，还没决定要呢？啊，那是这中间有啥事儿没谈妥着呢？不是，你看是这样啊，咱们毕竟是第一次见面，对不对？嗯。先相互了解一下。啊，那应该。嗯，那个，您贵庚啊？我28呀。28呀。不行，年龄不合适。这年龄咋还不合适呢？我可是农科大的高材生啊！你看这花我都拿来了，年龄咋还出啥问题了呢？这花是不错，关键是人。人咋的了？哎，不是，就我个人吧，比较喜欢那种成熟稳重类型的。哎呀，你这早说，还是我老舅来好了。你老舅？对呀，本身就应该我老舅过来跟你聊啊。你老舅多大呀？53呢。53？啊，闹啥呀？一点诚意都没有。不是，你这对不起啊。咋就没诚意呢？哎，你别赶我走啊！我觉得咱俩互相是不是彼此给个机会呀？那我应该是给你机会，给你老舅机会啊。你给谁机会都无所谓呀，你别让我走就行啊。回去我老舅那没法交代呀。行，我这还一堆事儿呢，我真没时间招呼您啊。对不起，请回吧啊，再见。范小米呀，你不能让我走啊，回去我老舅没法交代呀。你好，请问有人吗？你好，来了。啊，请问这是小米粒工作室吗？您是？啊，我找范小米女士，已经预约好了。这么准时吗？啊，来吧，坐吧。不是，你谁呀？啊，我就是范小米啊。哎呀呀，你好你好。哎，你好，长得真漂亮。谢谢。怎么称呼你啊？啊，我叫知一。知一，嗯啊，知是那个知否的知吗？啊，不是，它是一枝玫瑰花的枝，枝枝玫瑰花的枝。哎呀，你看看这名字都这么专业，爹妈给的也没法选。哎，宝田，哎，客户到了，好好沟通一下啊。那个，我给您介绍一下，这是我们公司的李宝杰，这位呢是知一先生。好，你们好好聊，我失陪了啊。好。哎。不是，知先生，知先生，来这样，咱们先喝一口辉山鲜博士鲜奶，牛在身边奶更新鲜。你坐吧，来坐坐坐。哎，从现在开始呢，由我来跟您沟通。你稍等一下，这种事儿也得隔个人传话吗？不应该我亲自跟他沟通吗？您跟我沟通也是一样的。这事儿也能跟你说吗？能啊。我们两个都是主播，你有什么想法吗？想法？
我应该有啥想法？你什么想法都可以有啊！不瞒您说啊，原来我们只给您准备了方案一，也就是小米粒儿，但是他实在太忙了，所以我们又给您准备了方案二，也就是我。当然了，无论您选谁，100%包你满意。不是，你要这么说的话，我有点不大会选了。你看您呢，固然是漂亮啊，但我是为了小米粒而来的。如果我选择了你，是不是不太好交代？不会不会，我们都是专业的，而且就知道您得这么说，所以说给您准备了方案三。不是，咋这么多方案呢？啥方案呢？就是我们三个一起预热。老妹儿，你发现个事儿没？啥事儿啊？我冒汗了。啊，紧张了。我还是先喝一口这个辉山仙博士压压惊吧。您这第一次吧？确实是第一回。再说了，谁能经得起这种魔力？俗话说得好，宝剑锋从，魔力出。您就这么跟我说，你对小米粒满意不？满意。你对我满意不？也满意。那就这么定了。这样，您先准备一下，我下去找他。等我回来了，咱们就开始啊，好好准备。不是，我准备啥呀？我准备呀、你这不扯呢吗？你这还抢上了？你说这前半生没人要，后半辈子这是还盯上了？你说是？是不是也是找小米粒儿的？对呀、多大年龄啊？23呢。那这也不是年龄问题呀、那跟我这是借口啊。不是你借不借口的，你是干啥的呀？我干啥的看不出来吗？这不都对上了吗？俩人是为一个事儿来的。你瞅瞅，这不对上了吗？我说咋俩女的呢？不用说这些，我跟你讲，你这花我看成色也不错呀。你这成本多些呀？便宜，388。多少钱？388呀。妈呀，那你这种植成本也这么高呢？不是，我种啥玩意儿？种多费劲呢，我买的。买的啊？哎呀，这我输给二道贩子了，这是啊。这啥玩意儿，二道贩子？你说你老聊我花，你这花不也不错？我这花当然不错了，我这自己个儿种的呀，3.8一只啊。问谁呢？没问你呀，我告诉你一声，我自己个儿种的，3.8一只啊。你看又问了。没问呢，这花就是我自个儿种的呀。啊。那你这花要是种的，你种这么大一捧的话，那挺费劲的。我能光种这一捧吗？我种的那是一片花海呀。你整那么多干啥玩意儿？那大家都需要啊。谁需要啊？沈城姑娘们，谁没接受过我送的花啊？是不是啊？你看看，那你这挺花花啊。要不怎么叫我花王呢？你看，你不用说这些，你现在这个种植成本就是太高了，388你让人骗了，你明显是没有经验呢。这咋谁得谁说我一句呢？这玩意儿没经验咋的了？不应该就是第一次越纯洁越好吗？纯洁你结果就是贵呀、你得像我这样贱呢，贱就是硬道理呀。我的妈，这孙子！哎，大家准备，你怎么又回来了？不是，我压根儿也没着啊。你能不能别在这捣乱呢？我捣啥乱了？你准备的咋样了呀？我准备啥呀？怎么还串门了呢？这都啥口音呢？是是呢。行啊，你走吧，就算我求求你了，行不行？哎呀，我也求求你，行不行啊？你让我留下来帮个忙呗。你知道我们要干啥，你就帮忙啊。你不就卖花吗？我行啊。你为了咱这事儿能成，你啥都行，是不是？啥都行啊。你别在这闹了。不，你这样行不行？我在这留下来学习学习，行不行啊？哎，我学习学习，行不行啊？我不知道啊。你要不走也行啊，你就站在这儿，一动不许动，一句话不许说啊！来，大家准备，直播倒计时。直播啊！五啊，没事。四，放轻松。三，二，一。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小米粒直播间，观看我们的浪漫鲜花直播预热。首先有请我们今天的第一嘉宾给我们大家讲话，有请。花是我买的。
买的是种的。对，来，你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这个花的种植成本是多少呀？这玩意儿便宜，380。干啥玩意儿？坐地起价呀？这我还跟老板撕巴半天呢。你来干啥？你知不知道啊？那你们在这干啥呢？我们……哎呀，刚才我这个兄弟啊，这整岔劈了不是吗？咱这花啊是3.8一只啊，对不对？咱在直播间里必须走成本价啊，是吧？大家可能都清楚，这表达爱意啊，一般都送玫瑰呀、啊。但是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中国也是玫瑰花的原产国之一呀、啊，是不是啊？之一，是啊。哎，这早在2000年前呐，西汉奇书里的《西京杂记》就记载了这个玫瑰。咱们辽宁辽中特产的红玫瑰，那就是典型的中国红啊。说的太好了吧！作为一个相亲的，懂得也太多了。不愧是花王啊，句句不提爱情，但句句不离爱情啊。我呀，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花农。后来在我舅的指引下呀，我呀就考上农科大了呀。然后我就种植了万亩的花田。哎呀，请大家伙多支持我们花农，支持我老舅啊！说得好。哎呀，啊，我这个人呢，在爱情上没服过谁，嗯啊，但是在你刚才说你这些玩意儿上，我也支持你老舅，啊，今天来我不能白来，音乐起，我不是花匠，但是我会说唱，耶耶耶。哎，我叫做芝，一身高只有1.7米，长得像个弟弟，小名还叫做丽丽，长得不帅气，也有女孩挺多为我着迷，也挺多为我着急。我不会这技术，但我用这套路，但是阴天的套路也是我的的技术，轻轻气的脚步，脚踏实地的走路，走到了内心深处也会忍不，yeah。玫瑰花在成熟，花农不再孤独，老舅超凡脱俗，那乡村变得富足啊！哎，咱俩是不是把他俩给岔劈了？是岔劈了，但你看他观看直播人数过万了，岔劈就岔劈吧。万亩花田绽放青春，在我内心蹦出，这就是年轻人应该有的态度，这就是年轻人应该有的态度。咋突然间这么安静呢？是有点尴尬哈、啊。那你是客户代表对吧？是啊。你是来相亲的是吧？对呀、啊。啊，弄半天你不是来相亲的，也可以参与啊。行了，你俩别闹了。你别说啊，你们刚才在直播间这段说唱啊，表演得非常棒。哎，我突然有一个想法，我想邀请你们两个今晚参加我们的浪漫鲜花直播，怎么样？好，真的好呀。那我能问一个问题吗？你问。你们两个都是单身吗？是啊。我也是。谁问你？你问不问我也是啊。我管人呢，你说。要是这个事儿啊，嗯，我第一个报名参加，我同上。好了，那从今以后我们就都是朋友了啊。嗯，让我们一起努力。一起像玫瑰花一样绽放青春，不负青春。哎呀，刚才啊，到大门口，顺丰说让我取点快递，说是他买了点这个辉山马瑞奶粉。这奶粉挺好的，孩子喝完以后那个长得可快了。另外刚才啊说有我一个快递，我一看上面写着赵刚字亲戚，我寻思谁给我寄的快递呢，打开一看里边还有一个纸条，请转交黄小黄。你说我这下完班还不能回家，还得给他送一趟快递，你说这奇葩不奇葩。哎呀，打住！别喊了，黄小黄，以后你能不能别这么叫我？含糖量太高，
人到中年，餐后血糖不稳定，你这么喊容易把我喊出糖尿病来。你来干啥来了？我来干啥？你心里没个数吗？送快递，谢谢。等一等，黄小黄，你也太过分了吧！你的快递，你写我的名字干什么呀？你这不是费一道手续吗？你给我送来，我不就省一道手续了吗？你下次再干这个事儿啊，我就给你直接退回去，我让你费两道手续。赵刚子，你要是听我接下来的话，你就知道你自己格局有多小了。你过来看，这是啥？辽宁特产黄金大蜜桃哟，我朋友给我种了一棵果树啊，今年可算结果了，就结了九个，八个都给你，我就留一个啊。这俩你跟大米粒儿的，哎呀，这俩老头老太太的，哎呀呀，这俩钱顺风啊和他媳妇儿的，这俩小米粒儿和妞妞的，最后一个是我的，最后。我的呢？啊，二四六八，怎么少一个呢？那个华，他给你寄的时候，你确定寄的是九个桃吗？当然确定了，拍照片给我看的嘛。啊？哎，赵刚子，嗯，你说能不能是让快递把我那个给吃了？不能，不能，不能，不能！快递送来说这是封死的，没经过别人手啊？没有，就我一个人打开了。就你一个人动的呀？啊？桃甜不？甜。行，哎哎哎哎哎哎，黄小花，黄小花，甜，黄小花，你看你什么表情啊？你别瞎想啊，我可没吃你这桃，我说甜，就是咱们习惯用语。你说桃甜不甜？我说甜，就是客气一下。我没吃你这桃，我八个桃都给你了，我还差这一个桃了。你看你说的小花，我也不差这一个桃啊。哎呀，还真行，你痒啊？是什么类型啊？这是毛桃，不是油桃啊？不是，我挠一挠，不是因为我吃你这桃痒痒，是我思考问题的时候我就喜欢挠一挠，习惯动作。哎呀，你看我丢桃的人都没急，你吃桃的人急啥？你嘴可真急你。什么叫嘴急？我没吃你这桃。不是，赵刚子。你看黄小黄，我真的就。哎哎哎哎，干啥呢？你俩闹得热火朝天的，这是。大梅姐啊，吃桃呢。嗯，黄金大蜜桃可甜了。喜呢？我这点生活常识还没有吗？这是毛桃，又不是油桃，那要不洗沾上毛，那不刺挠啊！赵刚呢？谢谢啊。赵刚子，哎，人家谢谢你呢，那这不客气，应该是我说呀，还是你说呀？不是，黄小黄，哎呀妈！看你那个表情，哎，黄小黄，你想哪儿去了？他谢我是因为今天我帮他搬了一个冰箱，他不是谢我给他一个桃。我说桃的事儿了吗？哎呀，我不是黄小黄，你怎么这样呢？他那个桃不是你的，也不是我的，不是咱俩的。那是谁的？他是门口水果超市的。你陪他去的呀？没有啊。你没有，你怎么知道是水果超市的呀？行了，赵刚子，别解释了，解释就是掩饰，掩饰后面全是故事。我在想这个故事是不是这样的呢？你呀，拿了我的桃，完了看见了金大美，然后你就把我的桃给了金大美，你这是借桃献美呀，赵刚子。哎，我和金大美啥关系？多微妙啊！你心里能没数吗？是，我不是吓唬你，你这是送桃的事儿吗？你这是引起了两个美女，不，一个美女和另外一个女人之间的矛盾，你知道吗？是是，赵刚子，你别生气，她美，你让她美去。谁美谁美？哎呦我的天哪，赵刚子，你还配吃桃？你连桃核你都不配吃？哎。你看见金大美的大长腿，你就丧失理智了是吧？不是，你别忘了，你可是有妇之夫。哎，我有妇之夫怎么的了？我有妇之夫还不能吃个桃吗？哪有妇之夫？动不动的。喂，我有妇之夫。啊？大米啊，钥匙链。啊，弄着了。我跟你讲啊，限量版的冰墩墩的钥匙链可好看了啊。你放心吧，回家我亲手交给你啊。好的。哎，街坊邻居们，我刚才从这儿过，我好像有个冰墩墩的钥匙链丢了，你们看着没？看着没？
哎，你拿的是啥呀？限量版冰墩墩钥匙链。这玩意儿不好弄吧？那谁让我捡着了呢？刚子，你捡着就对了啊！谢谢啊！行，我拿过来。啥呀？你就谢谢，一谢谢成你的了。本来就是我的呀，你不捡着了吗？我说的是捡着了，我没有说捡着了。那不一样吗？咋一样呢？捡着了是捡着了，捡着了是捡着了，两个意思。不，你把这俩字写一下。你看，捡啊着了啊，捡着了，那不一样吗？怎么能一样呢？捡着了，它是动词；捡着了，它是个什么词？那是个大词。你就为个钥匙链，你跟我在这动词大词的，你跟我玩 B-box 呢？来来，你坐下，你坐下，我跟你说啊，刚子，你也知道我不是个小气人，你只要是一般别的东西我就给你了，但是这个东西对我来说简直是意义有点非凡的重大。我是有个追求者嘛。谁呀？就是那个他，我感觉我好像这次是遇到真爱了呢。你说就我单身 N 多年的这样的一个女同志，遇到这么个小伙子，你说我是不是捡着了？哎，捡着了这意思你不是懂吗？你别打岔，你就给我得了，行不行？我怎么给你呀？你这里边还有大米粒呢。你就跟大米粒直说就完了呗，让他放弃呀。刚子，你是个男人，你痛快点行不行？行。刚子，你是个爷们儿。我跟你讲，我这辈子就看不得女人难受，这是我的软肋。哎呦妈呀，哎呦妈呀，哎呀妈，你吓我一跳。你啥时候来的呀？我明天来的。不是，我问您什么时候到的？我后天到的。爸，你没事吧？你别管我叫爸。你还是我的那个好女婿吗？是啊。你还是曾经的那个少年吗？没有一丝丝的改变。儿子，哎，你是不是在我们家谁给你受委屈了？没有啊。大米粒欺负你了？因为啥？你告诉爸，爸回去说他，我教育他，我让他改。没有。那你就是嫌大米粒长得胖，我让他减肥，我把私房钱拿出来，我让他抽脂。爸，没有的事儿。那你就是嫌大米粒长得丑，长得丑不愿意烫，那怪我呀。刚子，你咋的还哭了呢？怎么？来，爸爸，你坐着，你坐着，爸，你别哭，爸。咋的？出啥事儿了？你这么着，你别着急啊！你跟我说，只要我能帮忙的，我一定帮忙。刚子，哎，爸能理解。爸也是个男人，我也是从年轻时候过来的。啊，33年前啊。啊。我们文工团那个舞蹈队，就来了一个跳舞的小女孩，她叫小红。哦。我们天天在一起呀、啊，就是排练呐、啊、演出啊。时间一长，他说他稀罕我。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呀！爸呀，爸你别跟我说了，我有点紧张。你跟我说这玩意儿干啥？这事儿我咋不知道呢？你妈都不知道，你知道啥呀？不，你过来，你听我说完。啊啊！有一天我们去郊区慰问。啊。演完出了，我送他回家。啊，我们俩就走在浑河大坝上。那天晚上，斜月当空，繁星点点。我们俩就在四目相对那一刹那，我低下了头。哎呀，他羞红了脸。哎呀呀呀！我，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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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在这关键时刻啊，我的脑海里闪现出两个字啊：责任。一想到这儿，我一脚刹车，我就把自己定那儿。
你可刹车了，你吓死我了你。刚子，你知道那是什么地方啊？浑河大坝啊，万一我这脚没定住，顺着坡出溜下去，那在汹涌的波涛里翻滚的就不再是浪花，那就是你爹呀。太惨了。哎，那年大米粒12岁啊，爸挺住了。你们家妞妞也12啊，你可得给爹挺住啊。爸，我不去浑河。爸，你跟我说这儿什么意思啊？我发现了啊，这孩子12就是他爹的坎儿啊。哎呀妈呀，爸，我明白了，你是点我呢是不？你点我呢，话里有话。爸，你是不是刚才看到我跟大美在一起，你是不是误会了？你们俩干啥？哎呀爸，你想哪儿去了？啥事也没有，我不用刹车，我根本就不给油。刚子，哎，不好意思啊，我刚才回家我发现我的那个真爱你在我枕头底下呢，这个是你的。你看看，你看看，你弄错了吧？不好意思啊，就说不是你的嘛。闹了半天，就这个真爱啊？啊，你以为是啥呀？我以为是小红呢，还小红，还小黄呢，还。杨子哥，是不是你叫我？是不是？是不是？哪招呢？哎呀，对不起哦，刚才我给我朋友打电话，他说确实进了8个，那第9个被他一脚踩烂了。你看看，你看看，小黄，我说啥来着？这把不赖我了吧？哎呀妈！刚才你看你那个急眼眼，还以为我把那桃给人大美吃了呢。这给大美姐咋了？我的桃大美姐咋不能吃了？全小区都知道我跟大美姐关系多好啊，用得着你在里边挑唆吗？对，他就是这没事儿，本来挺平静，老往里边扔石头子儿，多此一举。我跟你说哈，刚才他就是这样的，他就说这个。我说是我的，他说他，其实本来就是他的，愣不敢承认，非把这给我，怎么的？你施舍我呀？我缺真爱呗。刚才我告诉你啊，明天早上9:15还有一个快递，写的还是你的名儿，准时给我送来。你等会儿吧，那个明早9:15哈，我新冰箱到了，把我抬上去。逛街去，逛超市，哎，卖桃的没？我跟你还有桃呢，超市啊。看看你呗。哎呦我的妈，还是黑皮大脸。干子。哎，爸理解你了。咱们这个小区有这俩，你作为一个优秀的男人，不容易啊，爸。其实我今天呀、就我发自内心的我佩服你，就当时在浑河，啊，你想，就那个时候啊，爸，那在小红强大的攻势下，您能够当时就刹车。您这叫刹车刹得可太好了，正因为您的刹车，才有了咱们家现在幸福的大家庭。爸，你放心啊，这个事儿我一定替您保密，不跟任何人说，尤其是不能让我妈知道。对，啥事儿不告诉我呀？哎呀妈，妈，你啥时候来的？你啥时候来的？你说我啥时候来的，我就啥时候来的。如果你们俩要觉得我来的不是时候。我立马消失。不是老伴儿，你没误会吧？老范头，到，跟我回家喝两杯去。我预备两瓶光凉酒，今儿个咱俩喝个痛快。妈，你大晚上让我爸喝酒干啥呀？这是你爸最爱喝的酒啊，我想让他多喝点，好说实话。去掉包装见真诚，回家。哎呀哎呀，大哥啊，那个一会儿我你妈让我喝酒的时候，你可得在旁边陪着呀。为啥呢？你重点强调我踩刹车了。没看出来我是谁，看清楚了吧？我就是赵刚子他老舅啊。另外我还得跟大家透露个消息，从现在开始我们可就是邻居了，因为我儿子田阔
分配到幸福街道卫生院当医生了，我们全家都搬过来了，欢迎大家到我家去串门啊！我马上就要奔跑了，临走之前我还得上老范家站一脚，办一点私事儿，回头见啊！哎，刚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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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这屋里边咋没人啊？哎，这位大哥，这位大哥，你找谁呀、啊？谁是你大哥呀？哎呀，老舅！哎呦，老舅，你这干啥呀？这是这弄个箱子？我要飞呀！哎呀，你这是要变身呢、啊？你啊？不是啊！我要坐飞机呀、啊！啊，去旅行啊！看一看我当年的那些老工友们呢？50年前我们是一起奋战的，一分开这么多年，我甚是想念呐！哎呀，去看看他们，那应该去看看他们，必须快坐，快坐，快坐，快坐！哎呀，老舅啊，你这些工友们都搁哪儿呢？离我都很近呐！一个在上海啊，一个在三亚啊，一个在郑州，一个在拉萨。你别看他们离我很远啊，但是我的心呐啊，跟他们挨得很近呢。哎呀！可是这件事呢我跟你舅妈一说啊，她非常的不同意，咋的？尤其是我儿子田阔儿更是不愿意让我去。你看，我就弄不明白了你说你舅妈她为啥她就不同意呢？她凭啥不同意啊？不就是因为我那些工友当中有一个我曾经暗恋的对象吗？这多大点事儿啊？就是这里边还有暗恋对象的事儿呢。哎呀，很短的一段时光，我们之间纯粹是纯友情。我明白所以我就不管他怎么想了反正我跟我那些老工友们都约好了我们要到全国去看一看祖国的大好河山来一次说走就走的旅行，不让我们的人生留下半点的遗憾。哎呀，懒得有点重了，就我你有这个想法，是我支持你，太谢谢了，知音呐！行了，你放心，现在还有点时间我就借你这块宝地和我那些老工友来个视频连线。视频连线，对，没问题。来，这正好有个手机架。哎呀，来吧。哎，你先回避一下，咋的呢？我要说点别的话。不让我听。哎呀，老伙伴们快出来让我看看都咋样了。哎呀，我说老赵啊，打我认识那天起你就是吃，你看这嘴还在动着呢。哎，还有老钱，别抱那椰子壳在那裹了，已经没有椰子籽了，还籽籽的。哎，放下。还有你老孙，暗恋的对象。小孙呐，你咋又吃上烩面了呢？别把自己吃胖了。想当年我可记得你那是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啊。现在你真成了一个球了，太胖了。最后是你，老李，赶紧把脸上那个氧气面罩你给我摘下来。哎呦，那不能摘吧？对，别摘，在西藏呢，别摘。行了。看到你们都很好，我就放心了。都注意了现在我宣布，沈阳铸造厂老工友视频联谊会现在开始。打个铃声啦，二姐吗？谁呀？田阔。田阔。田阔。田阔来了。这可快了。那咋整啊？我不能让他看见的。哎呀，那你躲一躲，躲一躲。我。你这样，你来，你坐这儿，你坐这儿。老舅啊，我把你藏起来。不能让他。我不能让他。快！哎，好，我把他支走啊。赶紧。来了，那个田阔呀，那个家里没有人，啊。没人，那我进去了。行了，二姐吧。田阔，田阔，干啥呀？二姐，都告诉你了，家里没有人，你还进来？你不是人啊？行了，我知道你来干啥来了给我爸送药来了是吧？哎呀，范叔现在那看病直接打开京东搜问医生各种专家疑难杂症全能解答，24小时在线问诊，不管他哪儿不舒服。
这往这么一点一问，专家就全给他解决了。现在人家老嘚瑟了。哎呀，天过，不愧是优秀的社区医生啊！哎，没事了吧？别别别别啊！我还真有一个事儿，找我爸。爸，爸，你爸没在这儿。你是不是在那儿呢？我都看见你了，快出来！你爸没在这儿，要不你进去找去吧，进去找。哼，一会儿他也得自己出来。我跟你说啊，我妈一训我爸，他就往这儿跑；一训呢，他就往这儿跑。人不了解情况呢，还以为这是他娘家呢。哎呀妈呀，这啥呀？这是个这个玩具，玩具啊，电动玩具。哎，那挺新鲜的。别动！我跟你说，这可是高智能的啊，这是高科技产品，你都冻坏了，你冻坏了。哎呦，挺吓人的。其实二姐夫，哎，你也不用帮我爸打掩护啊。他是不是来了的第一句话就是我要来个说走就走的旅行？哎哎哎，你爸可没跟我说过他要坐飞机走啊。没说坐飞机走啊？你看，我明白了。哎，那个，哎，二姐夫，你先看看这个。啥呀？这是他的行动路线图。哎呦，我天哪！这是他的行动路线呢，你看看吧。从沈阳出发，记录辽宁的变化有多么的巨大，经上海直奔三亚，看看天有多蓝，海有多大，从郑州直奔拉萨，看看那里的风景如画。太好了，这个行程还风景如画呢啊！我爸还有动脉硬化，你就别说坐飞机了，那坐车超过五分钟就得开始唱拼音。这咋还唱拼音呢？啊啊，我，还有一个音，天阔呀，我好像听明白了。啊，你爸前一段时间是不是动脉硬化了？对，还有点斑块。是不是坐车还晕车，吐的哇哇的？这种情况他能去旅游啊？对呢。行了，我见着你爸，我好好的劝劝他。啊，你回去吧。哎，回去找找你爸，让他来找我一趟，好吧？再见啊。哎，二姐夫，有意思吗？啥有意思没意思啊？爸，得趁早自己出来啊，别等着我出手。没在这儿呢，你看你爸没在。不出来是不是？好嘞。啊！哎呀呀呀呀！哎呀哎呀！完了！哎呦我的！哎呦我这你真帅呀，臭小子你啊！你说你有意思吗？哎呦我！你过来，你过来，你过来！我说他，老舅，陈处长，你这太不够意思了，你才不够意思呢！我咋的了我？你咋没把他弄走呢？天阔现在是社区医生，他如果连他爸爸的身体都照顾不好，他算什么合格的医生？再一个，你现在这种状况，你出去旅行。啊，万一出点什么差错，做儿子的，你说他后悔不后悔？可不嘛，那我就不后悔了啊啊！我们可是几十年的工友啊，人的一生有几个几十年呢？啊啊！如果你现在不让我看他们，一旦他们走了，你说我这心里该多难受啊！那我可真是要悲痛欲绝呀！让我还挺感动的，那我就接着唱。哎哎，行了行了，我明白了，明白了，我理解你了，把他弄走。好，哎，我去做做他的工作。不是，天阔你过来。哎，你也是，啊，你爸爸要出去旅游旅游散散心，对他的身体也好，不是？我二姐夫，你怎么能帮我爸说话？我不是帮他，我是在拯救一位老人呢。哒哒哩个儿啦，个哩个儿哩个儿啦哒。你看看。这是一位老人心中的激情啊，你咋能一盆凉水就给他浇灭了呢？你再看看，看看这位老赵啊，我想你们呐。哎，你看见了吗？天光，你给我过来，你就过去。我这老赵，你快往这儿看，这就是我儿子田阔啊，你还记得不？他三岁那年重感冒发大烧啊，当时我是上夜班，是你到了我们家抱着他呀，跑了五里地呀，大黑夜的深一脚浅一脚跑到了医院，最后给他打上了点滴，而你两条腿打上了石膏啊。不，你等会儿吧。啊，他咋两条腿打上石膏了呢？你问他，这沟里了。摔折的呀！哎，
啊，对了啊，还有老钱啊，哎，老钱，我永远记着你呀、啊，你忒够意思了啊，和你一个姓、和我一个姓啊。当时我们家穷啊，我想娶媳妇儿盖婚房，盖不起呀、人家老钱一拍胸脯说啊，我包了，嘿，最后第二天。把围墙就给拆了，哎呀，最后哎呀，用那个砖给我盖婚房啊！你看看，我们姓钱的够意思，够意思。结果第二天，这个老钱就被邻居给削了，为啥呀？拆错墙了，他家眼神不好，把别人家墙拆了。他眼神再不好，也不能拆别人家墙啊！说的是呢，还有那个老孙，哎，啊不。就是那个小孙暗恋的女友，哎，长，你最应该感谢的就是你孙姨，你还记得吗？刚出生的时候，哎呦，他能吃啊，天天饿的他在那哭啊，哭的是鬼哭狼嚎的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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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像狼嚎啊？就是说的是呢啊！好家伙，就这几嗓子啊，把他孙姨感动了。嘿，最后他孙姨从老家给他牵来了一匹狼啊！什么？不是一匹羊啊！对呀，羊啊！最后你才吃上了奶，你个没良心的你！天阔呀、原来你是喝羊奶长大的。这个事儿我也刚知道。你刚知道？你是不是应该感谢一下你孙姨啊？我觉得我更应该感谢我杨姨。你废话，没有你孙姨哪来的你杨姨啊？就是啊，顺风，哎，你摸着良心说句公道话啊，我是不是应该记着这些老工友的情谊？我是不是应该去看看他们？我明白了，你永远都得记着。对，这叫情义无价。没错，老舅啥也不说了，收拾东西，我开车送你去。哎，走，不是，别管、你们，哎，你们去哪儿啊？老伴儿，你来了。去哪儿啊我呀？你见着舅妈怎么就吓成这样呢？我不是吓呀，我是不，你交给我，我摆平。太好了，哎，别动手啊！不一定啊，不，我舅妈干啥？哎呀，不行啊！来来来，舅妈呀，舅妈，你消消气儿啊！舅妈，来来来来，你请坐啊！你这样，先来一杯鲜博士，牛在身边，奶更新鲜。这个我知道。哎。要想生活有品质，就要多喝鲜博士。哎呦，这家伙！但是，老巩，你太不像话了啊！你不但自己要走，你还勾搭顺风跟你一块走。我告诉你啊，你今天哪儿也不能去。不是，老伴儿，你听我给你。交给我。哎哎，我摆平。别动手！哎，我不能。舅妈呀、其实舅的情况啊，我都知道了。你都知道了？我都知道了。那他前一阵儿做了一个大工程，你也知道了？我不知道啊。你太不够意思了吧？咋的了？做大工程为什么不找我钱顺风合作？啊，不，这个你干不了。我咋干不了啊？不是他这个。好家伙，我现在公司多么的庞大，什么工程干不了啊？啥大工程啊？新藏八桥，你行吗？行。行不通啊，那行不通啊，你可真行啊，天阔，做这么大手术为啥不告诉我？我这不刚才要跟你说，我插不上话呀。现在站在舅妈一边了。对，啥意思啊？你这种身体状况怎么可以出去旅游呢？我身体怎么的了？我到医院复查了，人家大夫说我可以差不多，也许那个可以。可以啊。啊，天阔来，给他戴上。好。啥呀？啥东西？气。哇，戴着手铐来的？哎呀，这是我特意给我爸买的健康手环，这不拴在一块携带方便吗？哦，监测血压的是吧？来，我妈戴一个，我爸戴一个，中间用绳一拴好啊，看你还能往哪跑。不戴不？我不戴。戴不？顺风，你看见了吧？哎，我在家就这地位啊，啥健康手环呢？在我看来，这就是双狗链儿啊，这是昆明把我摁到家，哪也不让我去呀、那你就是不戴呗？不戴，不戴哈？不戴。十，不戴。九，不戴。八，我俩一块戴。你早戴上不就完了？不戴上咋的了？我啥事儿没有、哎呀呀呀呀！哎呀，顺风，你快看看，哎、这血压蹭蹭的往上涨。我是想老工友们想的，所以激动了吗？不是。行了，爸。我就跟你说实话吧。说啥？来，其实我妈呀，早就跟你那些老工友说好了，让他们都来辽宁。为啥呀？
因为他们在网上看到辽宁现在变化太大了啊，所以也想都亲自回到家乡看看咱们共和国工业奠基地这几年的变化。哎呀，这田哥说的是真的，千真万确。哦，老万啊，太了解你了。是吗？我呢，也让你高兴高兴啊。哎哎，我看看。你看呀，这不是我那几个工友吗？哎哎，你们好啊，你们好啊！哎，看见没？我们全家都来辽宁了。哎哎哎哎哎！哎呦，老董啊，我听说那个铸造厂搬家了，都已经变成沈阳工业博物馆了。我跟你说啊，我们马上到了，赶紧出来接我们来。行行行，董爷爷，我们全家一起过来看您啦！啊，欢迎欢迎，热烈欢迎，欢迎欢迎，热烈欢迎啊！哎呀，老伴儿，我啥也不说了，一家人就是一家人呐。钱顺风，你看看，这才叫真帮助我，哪像你呀？啊，我明明身体不太好，你还要开着车拉我到处跑，这还怨我了？他还，你看看。不是，老伴儿啊，那大伙儿要回来了，我是不是得好好招待呀？必须热情招待啊！哎哎，我现在啊就去买菜去啊！我出菜钱，我去买酒，我出酒钱，我去借债，那我出油钱。那你干啥呀？我呀，我去借钱。你说这么热闹，你没钱呐？都在你舅妈手里呢。哎，老伴儿，等等我呀！没事，今儿我请客。老舅啊。